时间的关系，咱就来唱回情圣诗405首，405首。兄弟平安，今日是青年纪念主日，所以规个礼拜由青少年来带领。为着礼拜严肃，请将你的手机关至静音，请走到。你甲我着学了耶和华做大，三甲尊伊的名做悬。请会众起立，做伙来唱《新圣诗》第25首，奇妙圣名，至善国美丽。对你国家所属的。
车尾，高高好山行，落落山啊，福星相地，亲像老人，草伴他们飞，看他身上一切遐好福气，以爱心意世界，无全无样式。落落山啊，你老兄弟，亲像少年，热情向前行，要一切有家乡好故意，将你所有献出，为公理打拼。落落山啊，少年兄弟，永我兄弟，为大我相惜，亲情和表超我人生离开，最难亲密淡薄，咱心灵较强。落山啊，永我兄弟。听谁？会众车起立，咱做伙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别第3段来告别咱的信仰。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别第3段，万幸，上帝予人有尊严、才能以及乡土来有份伫伊的创造，有责任甲伊三甲管理世界。对安尼，人有社会、政治、甲经济制度，也有文艺、科学，有追求精神的心。总是人有罪，无用遮个文字破坏人万美甲上帝的关系，所以人着倚靠耶稣基督的救恩，伊要互人对罪恶中得到逃亡，互受压制的得到自由。平等，伫基督真做新创造的人，互世界真做伊的国，充满公义、平安甲欢喜。阿免，请坐。启用文第54篇，我来客，请会众来应。启用文第54篇，心灵善车的人真有福气，忧伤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会甲因安慰；温柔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会予因承受所应允的土地；咬喙焦羡慕上帝旨意实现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会予因把助；厚灵敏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会甲因怜悯；心清气的人真有福气，因为因会见到上帝；促进和平的人真有福气，因为因会诚做上帝囝儿；为着实践上帝旨意受迫害的人真有福气。因为天国是即款人的。祈祷，请大家同心压头来祈禱。疼阮的上帝，感謝你，予青少年團契有這個機會可以佇遮服侍。今仔日是青少年主日，求你看顧青少年佇學校、甲同學做伙，攏有你的保守甲看顧。
也求你看顾台湾的疫情，互疫情拢有受到真好的控制，莫互疫情拓开。我嘛要感谢遐个合作线顶播送主日礼拜的同工，拢无法度来教会参加实体礼拜的人，拢有法度伫线顶参加礼拜。感谢你看顾保守我，也求你看顾今仔日的礼拜自头到尾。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基督的圣名求，阿免。好了，今日青少年团体要用陪我行过春夏秋冬来献诗。做伙来看圣经记载伫提摩太前书4章6节到5章2节。台语汉字本伫新约第241面，241面。提摩太前书4章6节到5章2节。若将这个事点亲兄弟，就你要做基督耶稣好的册用。用信道的话，甲你所顺谈好的教示的话，来得到培养；着气煞粗俗的话，甲老妇人人的拍鼓；着家己练习教直敬虔。因为练习身躯，这个利益是小看；若是敬虔，就凡事有利益。因为有现时甲将来活命的应允，这句话是通信、通招装接力的。因为咱着磨出力，是为着这个。因为咱的愿望在伫真活的上帝，伊是正人的救主，伫遮的信的人搁较是。遮个事，你着命令来教示。
无得因为你的少年，互人看轻，就伫讲话、伫行做、伫仁爱、伫信、伫清气，做神的人的模样，就伫伊读册、劝勉、教示，伫教我来。你心内的文字，对神旨的话，甲长老会换手来互你的，你毋通忽略。你着伫意专心伫遮的事，互你的进步显明伫正人。着谨慎你本心以及你的教示，常常关心伫遮的事，因为安尼行，就要救你本心甲听你的人。无得责备老人，着劝伊亲像老爸；少年人亲像兄弟；老妇人人亲像老母；少年妇人人亲像姊妹，着全部清气。圣经读到遮。讲道今日任务使要用栽培青年领袖来正道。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的投影机也是电脑，可能小可有问题吼。咱因为着要直播、要放送去到网络顶面嘛，咱的礼拜堂有G233的荧幕，吼嘛有可能是线路的问题吼，所以按是你即摆吼换一台电脑嘛会使，就是甲我的 PPT 先秀出来就会使吼。咱看线路有法度解决无？若是无法度嘛袂要紧，吼，咱就是练习转来圣经甲圣诗，吼，大家足久无现纸本的纸本的圣诗圣经，吼，咱就对照圣经做伙来听，做伙来领受。咱这个一摆同心合头来祈祷。听完的主，万权能上帝，你是自然而然，早伫地，现在伫地，将来世世代代也永远伫地上帝。主，阮感谢你，互阮出世伫即个世代，总是阮的囝儿，阮的后一代，因出世的时间、环境，甲阮无相像。阮毋望用着主你所赏赐阮的智慧、赏赐阮的眼光甲听，来了解因的所处的环境，因伫即个生命的阶段，阮着怎样来成全、来帮助扶持。愿主你借着今仔日的礼拜，互阮领受你的话，互讲的听的，平平拢得到利益。阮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咱顶礼拜嘛是有得讲到保罗写互腓立比，佮顶礼拜咱讲到保罗写互提摩太，前后书。提摩太是保罗用属灵、用信心内底所生的囝。咱敢知影提摩太老母叫啥物名？还是咱敢知影？提摩太的阿嬷叫什么名？哦，对，就是罗伊，吼，就是迄个罗伊，共迄个名，无共迄个人，吼，罗伊，吼，罗伊哦，即个。所以保罗甲提摩太肯定讲，你的信，你即个无虚伪的信心是对倒位来？你还记哩？就是对你的外妈，甲你的妈妈尤尼基所来，即个。
提摩太爸爸是希腊人，伊的妈妈甲外妈迄边是犹太人，所以保罗毋是直接熟悉提摩太，伊是伫第一届宣教报道的时阵，将主耶稣基督的福音分享予伊的老母甲外妈，就是罗伊甲幼尼基，因就对犹太教来相信。因所期待弥赛亚就是主耶稣基督。然后保罗搁第二届、第三届宣教报道的时候，看到因的囡仔，这个提摩太，小小的提摩太，对囡仔人到青少年，到渐渐在大，就看见讲伊这个青年实在真可取，实在真追求，伊的信心足纯正。所以保罗真欢喜，就一直勉励伊，也敬伊做伊的同工。当提摩太长大了后，伊就缀着保罗开始去宣教。然后保罗当要离世的时阵，伊伫监狱内底也写批予提摩太，意思就是讲，我要受呼召去上帝遐的时间到啊，你着爱坚强，爱壮大，无得互人看轻。虽然你还少年，但是你所明白的道理，你就知影是我所传予你的。你就知影你所信的是谁，你就知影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天父上帝做你的靠山，你唔免惊。好，所以咱也伫过去看到讲，这个奥林匹克为着4年一届。5年一届的运动会，才会选手不断地操练因的身躯，控制因的忍者，袂使安尼大吃大喝爱禁嘴。保罗就甲因讲，甲提摩太讲，锻炼身躯利益是小看尔，独独敬虔伫今生伫来世，拢有上帝的福气甲应允。所以。这个敬虔是需要锻炼的。咱知影青少年有几个阶段，什么阶段叫做青少年？我找几个定义出来吼，虽然咱无法度看，咱用听吼。第一个叫做青春期，这个青春期就是身体的发育。一般来讲，女生的青春期较早。国校4年、5年、6年，咱就看到女生一直悬。我做囡仔的时阵，我看阮班的同学到毕业的时阵，查甫的拢会晓当过，会晓当过。女生拢足悬的，拢安尼抬头家己看。阮班的同学就拢笑我讲，李星辰、林星辰，爱当过就安尼，细汉的安尼，因拢看起来拢真姐姐，但是高中就无共哦。过一个暑假，大家拍篮球的、踢脚球的运动落来，查甫就开始后来居上，再后的将要再前，马上就抽悬高中1年就平悬，2年就对过，3年就换阮安尼看女生安尼。这青春期就是咱有一块的生理的这个现象。过来进入一个叫做叛逆期。叛逆期意思是讲，过去我做囡仔的时阵，拢就有时感觉国校足好教，国中生就真无好教，因为因伫迄个时期就是在找家己啦。我通安尼讲，伊就是在找家己，伊在要证明讲我的想法，甲人无共款。伊即个时间拢听朋友的话较济。较无在听父母的话，伊就感觉朋友在讲，我需要得到因的认同。父母老师在讲的，如果甲朋友讲的无共，真侪时阵因拢会选择特别同班同学，我们如果啦有同学较调皮的，讲我们一起来对抗老师、欺负老师，伊就会动摇啊，讲我要对同学听朋友的，还是要听老师听父母的？伊伫即个期间，就是也在找家己，讲我是虾米人，
想要争取自己的主权。我已经这个叫做当大人嘛，在当的这个过程中，我在想要当好过大人，所以当大人甲我讲话时阵，甲我当作是囡仔的时阵，我就心内就真不服，真无爽快。所以因就是要证明讲，我其实已经大汉啦，我的意见你嘛爱甲我尊重，所以这个囡仔，在当的时阵，伊就会想要，反抗，想要争取家己的权利，表达家己的这个个人的这个自由意志，讲我是一个有自由有主权的人，就会伫遐抗争，就会甲爸母争取我要有手机啊，我要讲电话，我要有我的这个较暗转来的时间，渐渐就这个。所以当大人，当咱看见咱的囡仔渐渐在变化的时阵，咱就要用祈祷的心来回应。咱唔通照咱过去迄个年代讲无，阮较早像我外公迄个年代就是日本时代，哪有可能囡仔甲爸母大细声，甲老师应嘴应字，这个册仔就摕出来，打骂的教育，时代无共款，时代无共款。所以我有写3条，咱虽然看袂到，我是讲写3条，伫这个亲子教育内底，咱建议讲第一个叫做爱欣赏接纳啦。每一个囡仔拢是独一无二的，因的生命就是上帝所创造的，这点你爱甲伊尊重。咱手机啊，拢有好的手机啊，拢有叫做指纹 ID， 就是讲每一个人的镜头啊，这1公分的安尼啊，就拢无共款。也是 Face ID， 每一个人的面，就算是相生啊，伊的面嘛无相像。甚至咱敢知影，迄个落雪的时阵，科学家去研究每一片雪花一样还是不一样？我感觉足奇妙的，咱看迄个雪就是一粒圆圆啊，一粒二粒。但是迄个冰晶内底结晶的过程，温度的变化、高度的变化，只要每一颗你甲伊用显微镜用出来，每一粒拢无共款，拢是六角形，有的稍微突变五角形啊，或者是有一个比较短，一个比较尖，但是每一个六角形就是拢无共款。所以咱爱学习看到每一个青少年咱教会每一个青少年其实无济啦，咱的青少年无济，但是咱每一个都爱看到因独一无二的所在，去甲伊欣赏，去甲伊学乐，因为这就是上帝造伊美好的所在。圣经也讲爱接纳，爱甲提摩太讲，你对待老人爱亲像家己的老爸。对待少年人，你唔通甲伊当做囡仔屁，你唔通甲伊当做是囡仔屁，你要甲伊当做兄弟，当做朋友，伊就会甲你麻吉，就是安尼。所以即摆的青少年的辅导，就是爱甲因做朋友，唔是用迄种足悬的姿态，上对下，教遐讲恁着安怎做，辅导讲的就是对，唔是。家长嘛是安尼，有时伫即个时期的青少年，咱就是甲伊做朋友，伊就甲你当做是一个好朋友的时阵，甲你讲伊的心声，讲伊的心内话。圣经讲唔通食囝儿的受气，囝儿查某囝伊会受气，受气了后对伊有伤害。圣经也继续讲，免得因失去志气啊。如果连家己的父母都无欣赏、无接纳我对家己的形象、自我形象就非常的欠缺。其实囡仔嘛爱甲老爸老母讲我是遗传对恁来的。我如果数学无好，检测是你遗传无够，将迄个好的迄个头脑数理遗传互我。所以咱爱用鼓励、用欣赏、用接纳，诚做伊的朋友。
咱如果唔是父母，咱伫教会内底，甲遮少年家做伙的时阵，咱就爱做伊的兄弟姊妹，不要高姿态，不要倚老卖老，咱爱互伊不要失去志气，但是要减少志气。这个字迄个字是幼稚的字啦所以咱有时无迄个图，小小的缺点就是讲恁。我想要表达用到迄个字，咱无法度看出来。英文叫做 childish， childlike 甲 childish 无共款，知影无 ？childlike 就是 child 就是囡仔 ，childlike 就是好像孩子一样，那么单纯，遐尼纯真，遐尼可爱，遐尼古锥，会讲出真足单纯的话，亲像我的囡仔木杰这个时阵讲话就足单纯。木恩伊就开始动头脑，伊有时讲话我都爱想一下啊，伊会想一下，讲伊是不是话中有话，是不是有一些伊家己的主观创意伫内底所以childish 是无好较负面的英文字就是讲这个人较幼稚，已经大人啊，咱今日要庆祝。星期礼拜就是成人礼，就是这4个咱的主题，对12岁变做13岁，对国校变做国中生，对6年变做国中1年，就是当大人啊。咱伊当大人，迄个幼稚的部分，什么叫做幼稚部分？就是张规发脾气，甚至倒伫涂骹安尼。发脾气是用口来争取伊的权利，这叫做囡仔因的情绪勒索。但是咱唔通想只有囡仔会安尼，大人有时嘛会。大人为什么呢？就是发脾气真好用呢。你甲囡仔发脾气，伊就马上达成你的效果。这叫做走捷径啊！你就就生气的，马上你就能达成你想要爱的效果。但是对因来讲，可能是无拄是上好的方式，因为就常常会惊，气氛无好，讲爸爸还是妈妈，唔知什么时阵佫要生气啊！咱就用这种情绪来勒索对方，讲你爱照我意思行，若无我就生气互你看。所以大人嘛是不是真幼稚？我甲你安那生气者，你都爱听我的啊！教会服侍当中，若是有人生气咱就安尼好安尼听，教伊的好啊，无伊会生气。这嘛是 childish， 就是一种的幼稚。要用着，毋是讲道理，毋是大家讨论好好的气氛中来完成这个共识，是要用我无欢喜哦，你安尼你无照我意思，我无欢喜哦。所以这个阶段就是讲，咱来学习，不灭他人志气，但是呢，要减少那个志气，就是佫亲像囡仔性啦有时咱看到人会安尼讲，这个人会已经大人大种啊，甚至一表人才，但是会有时做代志，甲伊的行做。伊的言语、伊的行为，佫较亲像囡仔，未中大讲这人佫有一块囡仔性。所以咱的青少年真伫这个阶段都是需要陪伴。这个阶段只有陪伴。咱有听过一个成语叫做“揠苗什么助长”，只有逐工互伊水，互伊日头、日光，然后肥，安尼就好。你唔通这个我就讲，我看隔壁已经拢抽悬啊，隔壁的稻啊拢发了足好的，我嘛甲阮兜的稻啊安那，用我较悬的，也是甲伊摕起来看伊到底内底因生了有好无好，你就甲伊抽起来，哇，生了好好，但是安那死去啊，你过度的期待，父母足悬的标准去对咱的囡仔。毋是用时间陪伊做伙写功课，陪伊做伙谈天，甚至约会。父母爱甲囡仔，我即马嘛渐渐在学习，因为我听一寡牧师在分享，
讲囡仔每一个拢无共款。家庭的时间以外，如果你有3个囡仔、2个囡仔，你就爱一个吼，特别上大汉迄个会当做开始吼，就是甲伊有一个约会的时间，每礼拜20分钟、30分钟，甲伊去做一个代志，去吼像我爸爸吼，无事讲拢会即摆带牧羊去买报纸，吼，就感觉讲哇，我甲阿公手牵手安尼，吼。疫情中间，会当去买一个报纸，伊就足欢喜的。你无互伊去，伊会哭哦，马上哭哦，你听大哭，所以就是讲，伊就感觉讲这是一个我甲你的一个亲密时刻、精心时刻。咱做伙做这个代志的时阵，唔知影阿公有偷买饼啦、买物件回食，我唔知影。意思就讲，感觉伊这个过程中对伊来讲是。1对12个人的亲密关系培养，所以青年伫这个时代就是真注重关系，需要陪伴，甲因做伙做代志，做伙读册也好，做伙读册也好，做伙食饭也好，所以咱的中职拢伫这个部分真支持讲，过去对法荣，到后来雅玉，到乃奇，讲这个时间，拢。尽量去食，但是因嘛拢足省，其实拢食60块啦、70块的这个便当，然后呢团结来支持，互因做伙食饭，伫迄个所在来培养感情。好，搁再来吼，我有一寡迄个图无法度看，咱来献圣经好无？咱来献圣经，请咱来看撒母耳上卷。旧约308面的所在，撒母耳上卷15章30节。我有找一寡真水的图，可是咱无法度看到。这个故事是在讲大卫少年的大卫，因为少年提摩太，咱无伊的故事，所以咱来看这个少年大卫。撒母耳上卷15章30节，旧约308面的所在，好，咱做伙来读好无？预备来。扫罗讲：我有罪，虽然安尼，求你尊重我，伫我的百姓长老甲以色列人的面前，甲我倒去，互我敬拜耶和华你的上帝。这个所在就是我感觉是关键，就是大卫被上帝兴起，扫罗被上帝弃杀的迄个关键。扫罗有犯错无毋对啊，但是伊毋通讲即句话，伊讲安那30节讲你的上帝啊，本来是我的上帝，即马变做你的上帝啊。咱上惊咱的青少年就是拄着即个时机，伊叛逆了，有时会感觉老爸老母会听，我无爱听，到一个程度，伊连讲恁的上帝我嘛无爱甲你信啊，有无？莫讲会有。无私的家庭中间就安尼，囡仔讲：你做啥物无私？你的上帝我无爱甲你信啊，就离开教会。但是感谢主真济，我知影教因去外口洗练了，人生搁较进入到一个阶段，有的流浪3、5年、10年，有的搁转来到教会，有的还袂转来，都为伊祈祷。总是扫罗伫遮，伊做毋着啥物代志。有一届上帝叫伊去甲亚玛力人即个王掠来，全部拢消灭。结果伊无听，伊留迄个王无甲伊抬，然后佫留迄个羊牛上好诶。伊讲我要献给上帝，到底是如何是？伊毋甘，也是百姓有迄个群众的压力、叫伊讲这个爱分互大家人，唔知影如何。但是撒母耳就甲伊讲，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什么？羔羊的自由啊！上帝敢意爱这个羊、这个牛，上帝意爱是一个人有顺服、有听叹上帝、敬畏上帝，照伊的话来遵行无。所以你既然无愿意听上帝的话，上帝也后悔设立你做王。其实撒母耳心内是足艰苦的，因为这算是伊的子弟、伊
伊甲伊抹油，甲伊封入罪王，甲伊引出吼，陪伴伊一段足长的时间。吼，所以咱看15章的最后，吼，撒母耳上悬15章的最后，伊怎样讲？34节，吼，撒母耳就去拿玛，扫罗上去伊的厝，迄阵还无王宫，但是伊扫罗就到撒母耳死的时阵，两个人安那无搁见面，不老死不相往来，就是对扫罗讲一句讲，吼，我有罪，吼，但是你爱甲我转去，吼，我要敬拜你的上帝。伊敬拜上帝，伊认罪是为着民主啦，是为着人民的即个王位啦。所以甲大卫足无共款，大卫嘛犯真严重的罪啊，无比扫罗较轻，但是扫罗伊是无愿意失去上帝的同在，这是上大的差别。大卫认罪是讲，求你唔通对我收回你的圣神。咱的青年这个阶段绝对会犯错，有的咱知影，有的咱唔知影。但是牧师今日要甲青少年讲，咱犯错是因为咱得罪上帝，求上帝赦免咱，无对咱收回伊的神就是圣神，互咱无失到救恩，咱继续伫主耶稣的恩典中得到悔改，得到接纳。伫上帝听，伫上帝家做伙来继续行，但是扫罗毋是，伊是惊讲我若向赶出去教会，我会足无民主，我若是叫牧师念我会足无民主。伊是为着这，伊毋是真正心内对上帝敬畏，伊是惊失去民主，失去王位，所以这是大卫甲扫罗真大的无共。扫罗就这个撒母耳就忧闷，你看35节，伊阁为着伊足艰苦心的，望伊会当改变，但是上帝已经有新的人选。咱看16章第1节，16章第1节，耶和华甲撒母耳讲，我已经气杀扫罗，无互伊做王，你是要不准到啥？你要差不多啊，伊甲伊安慰哦，你要忧闷偌久啊？少年维特的烦恼，有时咱嘛是讲，你唔免为着女朋友告白失败，你要不准一世人嘛唔免，不准一时啊袂要紧，忧闷一时啊伤心，因为代表咱有感情嘛，咱付出感情，伤心是正常，但是你唔通过头伤心，所以上帝甲撒母耳安慰讲，差不多啊，OK，会使，我要互你一个新的，毋是新的对象，是一个新的王，你着起来，去到伯利恒，找一个人叫做什么？亚西，找一个人叫做亚西，我要伫伊8个囝的中间备办一个王，我的百姓，撒母耳，就去，然后呢？咱就知影，咱看12节，12节，头前就是7个囝拢对撒母耳的面头前经过，伊看到第1个囝，伊就心内就足意外，讲一定是这个，伊看到第1个囝第6節講以利亞，這個就是哇，一表人才，一定是這個上帝甲伊講。無得看伊的面貌面容，甲伊身軀遮爾大漢，即個人我拒絕。伊敢若講互撒母耳聽，講即個人，上帝也我得看人，毋是親像人。人攏咧看外表，看條件，看伊的學歷，看伊的學問，看伊兜的即個背景。但是耶和華只有看伊的內心，獨獨看伊的內心是毋是對我有敬畏甲疼。所以7個攏過啊，大衛根本都無佇內底。講迄個，真正是囡仔屁無資格做王，伊心內老爸都無想到伊。但是撒母耳伊非常清楚講，叫伊轉來，迄個在雇傭佇種的時候，伊若無轉來，咱就毋食飯，就無食飯。對，就緊派人去叫，到12節就，伊個亞西就
找人带伊来，看到伊面容发光就是讲圣经讲台语讲赤色，就是面，就是面貌是有即个容光焕发，就红色的啦面貌，目睭清秀，生做好看。上帝甲伊讲，即个就是，虽然佫亲像10几岁就即个年纪会大笔，撒母耳就甲伊抹油讲即个将来就要做上帝所设立以色列的国王。所以咱毋知影咱的青年以后会怎样的发展，伊的人生上帝有伊的计划，咱会当期待上帝也亲像竞选代表安尼来设立咱中间的青年，将来成做对社会、对国家、对上帝国、对教会最有贡献、最有才调好的领导者，栽培青年领袖，总是爱对这个时间就开始栽培，开始注重，开始为因祈祷。所以大卫，咱敢知伊第一件代志，伊是做啥物？伊毋是受设立就去拍倒歌利亚呢，绝对毋是。咱其实会当过几分钟的时间，咱看这个故事。大卫伊做的第一件服侍是啥物？19节讲扫罗，伊有一个歹神，一个恶灵在作怪，对上帝遐来，伊受到搅扰，因为人若是内底无带着上帝神，有可能就是带着魔鬼的灵。像即马咱中原普渡鬼门开到即个9月5号，农历的7月29。佫关起来，足侪人心灵开始无平安。我后盖会讲即个鬼神拜，甲神明甲咱的信仰的关系。当时咱今日就看到扫罗，当伊离开上帝时，伊心内是失落平安，暗时困拢袂好，心内有足侪的焦躁扰乱，心中无平静。如果咱受到钱财的捆绑，受到一寡代志的迄个，你会感觉足艰苦的。顶礼拜说到64周年，就讲，所以既然有遐尼济，亲像魂为咱的见证人，云彩般的见证人，咱就要安那放下这的什么颠判咱的罪，来跑走迄个头前好的路站。扫罗伊就是有遮个颠盘啦，钱、财位、财富、地位、名声，遮个就变做伊的扰乱。所以你毋通想讲有钱有势有权有势，好野人伊的心拢无操烦，有哦，操烦愈侪。所以扫罗做王，伊的心无上帝耶和华神离开伊的时阵，14节讲耶和华神离开扫罗。就有迄个无好来搅扰伊，所以咱做父母嘛好通为咱的囡仔做即个祈祷。老师有分享讲，阮逐工暗时要困，就是 RPG， 我就是为即个囡仔暗时眠梦好的眠梦来祈祷。毋是讲伊梦着发大财，是伊眠梦的内底有上帝、有天使、有即个好的平安。毋通去眠梦着迄个无好的眠梦。你有做过迄个无好的眠梦无？就是有可能是梦到惊死亡。我细汉时我做一个梦，就是伫平湖的即个树林，其实平湖无啥物树林，但是我就是梦到讲一个森林内底，我伫遐踅恁拢踅了，就是找无路，一直踅到尾，找到一个位，拄则毋是才转来到遮嘛，哪会阁伫遮？就是踅，哭踅，我就这就是一种的心理学讲，就是咧找家己找无啦，找无人生的方向，有一点迷失感。所以我就为迄个囡仔看伊的头，伊若是目前要去即马去上课啊，穆恩甲穆言大汉细汉拢无，第二个已经好好恢复啊，
吼，我还无顺样出门时会记得着为换伊的头，讲求主你保守伊今日的平安，保守伊伫学校做一个好的同学，吼，英文讲 be a good leader 啦，祝福你的囡仔去学校，真做一个好的领袖，听老师的话，做好的模样伫学生的中间，保守伊今仔日有好的学习，祝福伊今仔日充满主的同在。吼，你有这个权利哦，吼，你有这个权利。咱等者牧师嘛为咱的青年进入到这个阶段来祝福，总是这是久久一改。但是咱做父母的，咱会当为咱的囝、为咱的孙来甲因欢喜的读壳，来甲伊祝福。哦，这个祝福有权柄，上帝赏赐权柄，和父母都是大人。好，咱这个故事你后壁看，我要讲这个17节，扫罗讲吼，你甲我找一个交弹琴的，然后咧有人甲伊回答，少年人哦，有一个少年人，可能伊是甲约拿单，甲大卫因对即缘的人，因尾也可能真做真好的朋友。伊讲，我知影，阮同伴内底有一个人足够弹琴，讲话有智慧，面貌好看。后壁迄句上要紧，亚花亚那18节上尾啊，讲亚花亚那甲伊伫地，所以上帝甲伊伫地，别人拢看有的时阵，当你的生命有即个见证的时阵，就是咱上好传福音的事。讲连身边的人拢看有讲伊的身躯顶有上帝甲伊同在，有亚花的灵甲伊同在，所以伊第一件所做的代志，伊就是进入到扫罗因即个去为伊弹琴，只要伊弹琴，即个歹物啊歹神就走。所以伊第一件代志就是敬拜，就是学乐。即个大卫伊尾啊足够写诗，伊的心内甲上帝有真亲密的关系，是对吟诗来的。即个我嘛有深刻的体会。是我做囡仔的时阵，我伫马经教会的青少年团契，阮不管去到倒位，就是拢足爱唱歌，拢足爱唱歌。唱迄个时阵是赞美之泉第1集，现在不晓得是26还是30，我不知道，已经出到每年1集，所以应该是20几年前、30年前，那是第1集。够古板的基督是主，白色的皮1到4册，黄色的皮5到8册，我们几乎每一条拢爱唱。所以你吟诗的中间，你去体会迄个歌词的意义，会成做咱灵性的营养分啊！这个歌词有伊的意义啦，无写这条歌的人，毋是无聊，也是讲为着要赚稿费，也是学校的功课无，伊就是心内对上帝领受这个感受到，对一句圣经，对一个体会，然后写一条歌来表达伊对上帝的信，所以诗歌就是信仰真好的表达。咱今日所唱的第一条圣诗，第25首，就是在讲咱的上帝。至圣，奇妙的性命，有亲像老爸，有亲像老母，也亲像老人头毛白，超凡这个世界，但是伊无厌世，伊无讲厌世，讲上帝创造这个世界，但是伊也管理这个世界，管顾这个世界。看到这个阿富汗这么可怜，阮就祈祷这个上帝来管顾因。然后第5节讲到少年上帝，上帝嘛亲像咱的少年人，真有创意，真活泼热情，充满活力。咱的青年就是应该爱有充满活力。你若看一个青年，逐工拢闲提不起劲，可能有倒位有可能有心内事、有心事，有拄到什么款的物质艰难，咱毋茫会当陪行过。少年人应该是就有这个干劲，对什么代志保持好奇。我会发现咱的青年的中间特别稍微年长一点，因特别关注到这个社会运动，关心到这个这个世界的局势，关心到台湾，关心因为关心一块代志，伊会注重咱其实去如果有啦去follow因的
Facebook 啦是 IG， 你看到因将因一寡代志讲出来，咱去了解因为虾米会安尼看、安尼想。所以这是代表伊的一生对这个吟诗、对弹琴、对各样然后去到其实伊是真坎坷呢。拄则讲老爸无甲伊尊重，然后呢，伊伫兄哥的面前比我以外，伊的兄哥对伊拢无真好啊。尾啊，就是伊送便当，去互伊三个阿兄伫做兵的，去互安那，叫伊三个阿兄骂讲，你即个我知影啦，你就是来看闹热的，你是安那，对伊就真无客气。但是伊遮的代志，拢变做伊的无甲伊打击，无甲伊拍倒，伊心内对上帝坚信，搁较成长。最后咱转来看保罗对提摩太所讲，这节圣经，就是伫提摩太前书4章12节。提摩太前书4章12节，我用这段圣经做一个结束。提摩太前书4章12节，咱今日金句咱如果有这个周报，咱掀开周报内底嘛有这句。如果你无圣经，咱做伙来读预备来。目的因为你的少年，互人看轻，就伫讲话、伫行做、伫仁爱、伫信、伫清气。做信的人会模样，伫这5方面做正人的模样，也做咱信徒的模样。第一个就是叫做言语，咱青年会当学习伫言语顶面。今日咱看到因伫锻炼台语真好，母语就是爱使用、爱练习。不过这个语言也有讲到，言语是讲话内容啦。讲话内容是不是有礼貌、有内涵、尊重长辈、时代？这是我相信咱在座刚才也拄到，甲青年讲话时阵，你嘛要注意哦，咱保持好一个，因为有时青年也甲你吐槽哦，也吐槽你哦。虽然那是长老无事嘛，无一定小朋友他不太在意这个什么头衔，对来讲拢共款。这嘛是好。如果伊感受到你甲伊冒犯到的时候，伊嘛会吐槽讲为什么要叫我做？为什么要这？当然伊会当学习讲，迄个讲话语气态度搁较好。但是有可能伊表达伊的不满时嘛足直接。无得甲你信到，你就要知影讲青年有时有这个方面的软弱。这叫做伫言语顶面，咱是不是会当有礼貌？讲话有内容，互人会尊重。讲你发言的时阵，人会爱听。当小朋友在讲话的时阵，青年在讲话，咱唔能够讲小朋友。是的，当咱的青年在讲话的时阵，你注意家听，伊所讲的内容，伊所讲的有道理，你嘛爱家己尊重。是呢，安尼讲确实有理，咱就爱彼此倾听，互相学习。第二个叫做行为，行为就是为家己的生命来负责任，无浪费上帝予咱的年日光阴。真侪青年拄到一个问题，我拄到咱的家长来找牧师的，我有摕一寡资料互伊参考，就是生手游停袂落来，唔是只有国中、高中，讲大学生、研究生来找。慢慢来找，牧师讲，我们现在无法度，因那拢生迄2小时、3小时，整个晚上半暝停袂落来，我是较无这个，但是我做囡仔的时阵，我那有，我会记得我伫朋友的时阵，生迄个电动，迄阵无电动叫做任天堂红白机。就是红白机里面就是超级玛丽、魂斗罗，啥牧师讲，牧师妈因去学校上课的时阵，阮有时读半工就转来，我喊阮哥哥，伊就甲迄个机器上大台，伊就唱迄个变压器就好，唔免总唱，唱迄条线变压器。但是唔知安那，阮喊哥哥第一件代志，转来到厝，就是册包等的开始找，1楼找到2楼，就找，阮足够找，无论唱伫倒位，阮拢找得到。
找着就开始兄弟仔就开始拍，听着奥多麦的声，转来啊，紧的冲下来，搁冲倒转去，哦，这就是真趣味。我过去的这个回忆，就是讲，足想要耍的，足想要耍的，无法度控制的时阵，耍是不要紧，无法度控制时间就无好。所以无事讲无事骂嘛，毋是头脑无好，伊转去去望看嘛，迄个变压器烧的，烧的就知影，一定去人发现啊，讲偌所在，这是真趣味，就是叠对叠，囡仔有因的想法，爸母有因的想法，但是咱若是会当好好啊讲，做伙来思考讲，无咱来定一个规定，无师娘即马就甲母阮咧定规定，讲，你若是想要看平板，想要看卡通，你一礼拜时间家己定出来，拜一到拜五，拜6礼拜，互你有这个权限。好，佮第三，爱心，这嘛是爱培养，因为这个青少年期间，拄则讲话，伊就是朋友第一，但是伊的朋友嘛是讲，我的朋友只有这个甲我较好的知己，妈子、闺蜜，其他的就较无去关心，无去插别人的需要，甚至别人去互霸凌，迄是因的代志。但是咱做一个基督徒青年，咱就是爱去关心遐个受迫害的、被欺负的，咱爱甲伊做朋友。当因拄着无公平的对待的时阵，咱爱为伊赞声，人就讲这个是真好。所以疼心就是对这个阶段开始，咱关心着别人的需要，考虑别人的利益，唔通只有顾家己的事，爱顾虑着别人的利益甲需要。第四个信心就是拄则咱已经讲了啊，大卫伊对上帝信心，信靠上帝。提摩太也是对伊的妈妈、伊的外妈，所以保罗讲有这是一张图，阿伯拉罕林肯美国总统讲的，讲人若是有一个敬虔的老母，伊就无算做善家。人若还拥有一位敬虔的母亲，他就不能算是贫穷。就是讲，这个大卫提摩太以及提摩太对伊的外妈罗伊母亲尤尼基开始学着因如何信靠上帝，伊的信心都不断长大的时阵，伊伫这方面对当做了真好，有模样好通学，好通看。最后一个是第5是清气，清气有分外在甲内在。外在清气就是咱即马做一个青年，咱就开始保持家己的房间清气。唔知你有看过一个广告无？敢若是洗衣粉的广告，就是妈妈有一天去看伊的囡仔大学的这个宿舍，伊可能家己睡厝，结果入去看，哎哟！讲一句，我印象就是讲，你嘛较清气上的，你嘛较清气上的，穿过袜啊、流汗、生膏、这个臭汗酸味的衫，拢放伫面床顶悬啦，面皮掀起来，哇，已经拢生膏臭扑啊，有的搁较咸的，会长香菇呢。我讲真的，是会长香菇呢，而且无对青年时阵习惯。培养得好，到大人有可能结婚的冤家有出问题。我顶回看一个高嘉瑜对无？李伟伊唔知安那，家己公开伊的房间，看到迄粒枕头已经拢变黄色啊，遮一丸遐一丸拢说衫不是衫，亲像衫安尼贴甲安尼乱七八糟，就是讲自细汉无即个整洁清气的，这是外表。内在的更较要紧，就是你心灵的清洁、清气的良心、单纯纯正的良心，迄是更较要紧。咱就袂去学歹，甲这个为咱的囡仔祈祷，伊一生行伫一条正确的道路，袂去歪歌，袂去贪别人的不义的钱财，袂去甲人吃亏，袂私底下伫遐偷偷做歹代志，就算有。诚心的甲伊提醒讲，小朋友毋是小朋友歹势，我讲袂使讲小青年人，你已经是基督徒成人啊，爱大汉啊，你袂使做即个代志，袂使偷看隔壁作弊，袂使抄别人的作业，袂使伫私底下做无好事，上帝拢知影。
求主帮助咱伫言语、行为、听心、信心、清气顶缘，拢做正人的好模样。好，我将以下时间留5分钟，即马10点半，要互伊家咱的青少年会长，伊要来介绍因伫疫情的中间，因怎样聚会，因所注重的是啥物？本来阿嘉有准备影片拄仔今日放袂出来，不要紧，我用个这影片刻伫咱的群组 ，OK 了吗？哎，这请咱的小组长来分互这16个资讯可以放是吧 ？OK 真好，来看看，真够救时间3个月真紧咱3个月已经无足侪聚会拢停但是少年拢会无停，伊用线顶的聚会方式。真认真内面上辛苦的会长黄怡佳是阿科长老的千金伊即摆要来跟咱大家分享，听讲杨棒好来阿嘉。兄弟姊妹平安，我是今年青少年团契的会长，今仔日我要向大家分享青少年团契聚会情形。毋过我的台语足无练转的，所以说来我会用华语向大家分享。麻烦那个下一张 PPT。然后疫情之下，其实教会很多团契都有暂停聚会，但是我们青少年团契其实从就是我们停课开始后的那个礼拜开始，我们就一直不断的在线上有聚会，就是 Google Meet 会有聚会。然后我自己就会在那个时段会需要去想很多，就是在线上要怎么聚会这件事情，就是我需要花比较多的心力去想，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是上一季我们在排季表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有想到，今年的7、8月我们可能还是会维持在线上聚会这样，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有跟我们的辅导那一期就有讨论说，到底要用什么样子的方式，我们才可以在线上大家一起聚会这样。然后大家现在荧幕上面看到的就是我们在疫情期间我们用 Google Meet 聚会的照片，然后其实也看到了很久不见的，像是那个博婷、怡君他们，就是他们因为要准备会考的关系，所以在前些的日子他们其实都没有来教会参加实体聚会。然后因为线上的关系，我们就可以跟大家在线上见面，就少了交通的舟车劳顿的麻烦这样。好，那请帮我下一页。然后这一张是我们去年去露营的时候拍的照片。那我其实自己从国小5年级的时候就有开始参加青少年团契，一直到我现在已经高中2年级。那在这5年的时间，我觉得团契一直都有在进步。像我们从2017年开始，我们每一年的暑假都会办生活营。那我自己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大家现在简报上面看到的那一次是我们去年的生活营，我们到南投的山上露营。然后3天2夜的餐食还有住宿，我们都是要自理，就是要自理。那我当时是分配到食材组，所以我需要在出发之前，我就需要买好所有的食材，然后还要想菜单，又要想到烹煮的时间，因为烹煮的时间就会跟我们到底要买多少罐的瓦斯罐有关系，然后也要想到就是我们到底要带多少的水。那我觉得在那一次生活营，我自己最大的收获是学习要怎么跟别人合作，还有沟通，像简报上的照片，帐篷就是它需要靠很多人的力量，它才有办法撑起来，它是不可能一个人然后在那边大家会就搭得起来。好，那帮我按下一个。现在简报右边有一段话，那一段话是就是我们在生活营的最后一天，辅导会写给我们每一位契友，就是一张小卡片。那当时乃琪写给我的卡片上面就是有这段话，是真正的完美是在不完美中彼此帮助，在缺陷中彼此包容。我觉得团契其实就很像这一段话一样，大家可以在生活营的时候互相帮助，然后大家可以一起出去买食材，然后大家可以提供经验来跟我们一起分享这样。好，那麻烦帮我下一页。第二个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觉得在团契中的收获。这张照片是我第一次在聚会的时候拍的。那天的主题是教会与社会。
相信大家在历史课本上面都有看过6·4天安门事件，但是通常在课堂上，老师不会就是很详细的说，他就只会简短的带过。所以那个时候我就问了团契里面年纪比较大的学长姐说那是什么，然后他们也跟我说他们不太了解，然后就说那不然我们就把这一次的就是我提出的这个问题，让它变成一个聚会，我们就在那次的聚会中讨论6·4天安门的事件。那我自己认为在团契中准备聚会是一件很有成就感的事，因为我自己不仅能够又更加的了解6·4天安门事件它的来龙去脉，那我也可以跟团契的大家一起讨论还有分享。好，帮我下一页。那最后想要邀请大家持续为我们关心跟带导，就是我们目前都有稳定的聚会，所以需要一位能够长期陪伴我们的辅导。那就请大家为我们带导，让使团契可以找到适合的辅导。那荧幕左方的 QR code 是我们脸书的社团，就是也欢迎大家可以在社团上更多的了解我们，或者是你可以直接到脸书的那个搜寻栏上面，可以去找独行青少年团契，就会看到我们的社团。那我们会在里面放一些我们平常聚会的照片等等的。好，那以上就是我简短的分享，谢谢大家。谢谢宜佳吼。咱拄则迄个荧幕好去啊吼，我这边看袂到，后壁还袂恢复，但总是恁个人看到是真好。这是咱来吟圣诗第491首新圣诗吼，这个内底是其实咧特别讲到青年的歌无济吼，这首是其中一首。迄个歌词其实旧圣诗嘛有，总是新圣诗改了搁较顺，迄个意义看了愈明啦吼。这条叫做咱请思琴先弹一遍吼，咱对照这个歌词来看吼。打伫青年时代，人生充满选择，思想看法，找求应答，面对5万的疑惑，主愿要归向你，求你引带无离。伫阮一生所行所做，找你形象之意。咱做徛起来吟全首。打伫青年时代，人生充满选择，思想看法找求应答，面对噩梦疑惑，主我要归向你，求你引带无离，伫我一生所行所做，找你形象之意。第二节，看见原来目标，抱着美梦将来，遨勇带领我为喜悦，追求美好世界，选择真理活路，不再黑暗是梦，伫高上帝归那充满跑走头前路途。第三站。甲万工是三条，用心心三当行，也用欢喜心把心把，他是付出家人，追求别人的好，情义通比显露。好我一切心事意念，伫你更照关顾，做坏事上帝，永远伫你心内，永远伫
奉献，请卫持会指示。因为我互咱接触的关系吼，所以咱的奉献箱迄伫2楼甲3楼的入口，请咱家己准备袋啊落去献。咱即摆来吟奉献的诗。亲爱的天父上帝，伫圣的主日，阮来到你的面前，朝见你，学乐你，听主教示阮的话语。今仔日是青少年主日，感谢主，互一寡囡仔伫年纪小小的时就认捌你。求主你来引带因伫言语、行为、听心、信心、性格上拢有好的模样。下伫主的心意，荣耀主的名。那阮嘛献上阮的人、阮的心，以及淡薄仔金钱，互主来挪用，愿主欢喜接纳。阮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谢谢。我感觉咱的青少年真够吼，3个月足侪团体拢停止聚会，但是因无放弃逐届聚会的迄个时间，用线顶来进行。所以是不是叫大家拍拍啊，甲因鼓励一下？过来，咱们是要进行成人礼题主要的部分，对小学升国中，各位幼稚升国小。因为咱有2位伫美国，有2位可能疫情的考量，今日无来，所以今日来到现场的有3位。咱为升国中的先来颁发彭鑫跟佩爱。哇，献花吼，好，咱下一页，好，咱有看到拄则吼，无介绍到迄个吼彭鑫吼，就是玉慧吼，甲仲良的孩子，
个配爱就是智勇吼，甲翠萍姐的女儿，即马敏仪是这个咪咪吼，咱能叫伊咪咪吼咱幼稚班唯一代表吗？凯威我们看下面先介绍一下德威再下一个德威在美国了刚刚李安还没回来，再下一页有吗？李安还没回来。威盛呢？威盛，我来吧。是少一个字赖威盛就是双胞胎的哥哥这个这个钟伟兄啦甲有松姐孙宝贝孙盛德爸爸是盛德咪咪的爸爸是盛文盛文兄盛文盛德。好，我们来拍照。应该跟他的高度一样，没有啦，我们应该蹲下来，不会欺负你的身高。我们拍拍手，鼓励咪咪好棒敏仪所以每一个囡仔拢有伊的个性该尊重。即个我来报告，正掀开周报的第3面。今日的金句我读一遍，请这读2遍。无得因为你的少年，互人看轻，就伫讲话、伫行做、伫仁爱、伫信、伫清气，做信的人的模样。提摩太前书4章12节，请。无得因为你的少年，互人看轻，就伫讲话、伫行做、伫仁爱、伫信、伫清气，做信的人的模样。提摩太前书4章12节。第3面就是下周参与侍奉的同工，请家己来过目。掀开周报第4页。小会公告，全台维持2级甲8月23。因为本会有提迄个防疫的计划书，所以咱才会用请到99个我现在有请到无书。昨的公告是设来为50个变到80个，但是咱爱个新闻去的内政部，咱的99个才有可能来提升因为咧要讲这个2级。检测会维持到年底嘛无一定所以甲大家说明一下。所以这个99个目前咱嘛是伫这个控制伫99个遮。所以请大家如果你准备要来参加这个实体的礼拜，请咱较早来咧，因为顶礼拜就足侪个会友可能挡咧外口较歹势，因为咱若违反这个规定，可能咱会搁去用降级等于80个所以以上请大家来配合。再来第3项，对于8月初1开始，各团契会当恢复实体的聚会，但是你若要恢复的时阵，请向小会来报告一下。你咧聚会是爱实名制搁爱量体这拢爱做。第4项，各团契疫情的中间，你用电话还是LINE来对于你的会友来请安问好。本会消息，头一项今日是青少年的主日。由青少年团体来担任这个司会献诗，也希望上帝对因未来的信仰甲学业，都会当来保守带领。第2项，今日升级礼拜是主日的部分，头早嘛步行过去第3项，8月23啊8月25，牧师要参加中会的牧家的灵修会。所以这中间若有啥问题，才请接洽迄个当地的长老、罗长老。第4项，8月27拜5，本来有要举行银发桌游带领人，但是疫情的关系，伊有延后第5项，8月29就是后礼拜，有30项纪念主日，本来是进前，即摆延后到8月29要来咱遮来甲咱募款。
第6项8月29，请各团契的顶年度的簿册，请准备好交伫办公室来检查。第7项9月17甲18，这个活动本来嘛是进前的迄落，演家即摆来举行，叫做银发自主。所以若有要参加的人，每人800块。有要参加的是9月初5进前来报名。第8项9月25拜6下午9点到5点，伫本会举行如何探访与陪伴悲伤者。这个活动嘛是本来伫5月22要举行，疫情的关系延后，所以你当初若有报名，一人交200块，爱准时来参加。第9项教会奖学金申请甲后礼拜截止，所以若有符合资格，请紧甲你的资料交伫办公室。第10项，教会有甲二中租即个停车场吼，一年的租金是8万块，到目前为止阁欠3万块，所以请兄弟来关心奉献。团契消息，头前青少年拜6有聚会，后来圣歌队8月28要恢复练习，吼，所以请迄个队友来注意。后来第6项，四海茶经伫9月12嘛要开始另外一个课程，其他的团契有诶嘛是搁暂停的聚会。再来看周报第6页，教会迄个关怀，应该是讲建处吼，咱会配合政府伊若全部会当恢复的时，咱就来恢复。所以拜2甲拜4永远是停止的状况吼。过来后一个就是大道事项，为着这青少年升级啊，搁考到大学的学生来甲祝福，啊嘛求主保守因未来的路程。遗体关怀的部分，请牧师来带领。过来看到周报第7页是顶礼拜的奉献明细，然后出入也是5点，再请向部长来反映。咱拄则即个牧师讲的时阵，你有看到一张相片无？我毋知影迄个时阵已经有图，你有看到一张陈素美执事的迄个照片无？为什么我会放迄张哦？就是我顶礼拜讲到礼拜后下晡我接到伊乐伊甲我分享讲，牧师你在讲迄个你无熟悉的迄个长辈，迄就是我的阿祖。我讲伊就甲我特别讲迄伊仔就是廖德龙长老，廖淑娥长老，廖淑银长老娘所以到着伊的辈分伊就是爱叫伊阿祖。但是伊讲伊对伊个就有印象陈素美，伊囡仔先讲这阿嬷阿祖对伊真即个讲一寡伊细汉的时的代志。所以我就本来我毋知影恁看有着迄张相片，所以我就无讲。知影我就甲恁分享讲，即个就是狱中婉倩爱叫阿嬷，即个红军爱叫伊阿祖，所以伊的子孙足济拢个伫咱的兜，我只不过我竟然毋知。所以这张图看久来，有成看久有成迄个淑银长老娘伊嘛拢淑银淑娥有迄个面容真迄个，我是顶礼拜，因为伊特别佫甲我讲，我就想着讲提摩太也是对伊的妈妈甲外妈来传承迄个信仰，伊乐对伊身躯顶来传承即个信仰，甲大家分享。好，咱来看即个周报的第6面大道的事项，咱虽然只有国校国中来做升级的礼拜。总是高中甲大学研究所，咱也甲因关心。佩爱的姐姐韩爱，要读侨泰高中。博婷怡君，就是这个双胞胎，相生，因一个要读商工资料处理科，一个要读中科大企业管理科，这是高中高一个部分。大学有黄松，朝阳科技大学资讯工程。亮佐侨光科技大学多媒体与游戏设计系进修部很长百里师范大学音乐系杰仪咱足欢喜杰仪转来咱台中咱无论抒琴无论西瓜班甘菜杰仪拢会真做咱真好的一个同工东海大学
这个研究所。遗体关怀部分，咱爱特别为着中央遐祈祷，中央遐即马住院脑出血，即届情形无真乐观，迄是医生的判断。总是阮为中央遐祈祷，伊关关难过，关关拢过，求主保守，赏赐伊平安永驻。金銮姐出院，也无法度来礼拜，咱为着伊祈祷。搁有小丁姐，互伊好的胃口，困眠的品质，俊家会当伫迄个幼稚园适应了好。3位青年杰瑞、正阳、恩轩伫美国的这段期间，也有好的教会信仰团体，也为着咱今日所领受的父母，咱怎样来陪伴参悟青年生命的起责？无需要请咱，只是做伙起来，来为着教会这个主题，为着遗体关怀，为着世界疫情，咱照着心中的感动来祈祷。咱做伙站起来，同齐出声来祈祷。至圣的主，阮来到你施恩宝座前，求主你来看顾，求主你来施恩。阮每一个囡仔，拢是父母心中上贵重的。主，阮也是你心目中上宝贝、上可爱、上美丽的迄位。主啊，你予阮的形象，毋是来自世界的价值。虽然阮的朋友、阮的同学有时看轻阮，主啊，总是你无看轻阮，你无弃杀阮。主啊，予阮的青年，予阮有坚强、好、佮健康的自我形象，袂因为朋友的批评指教，对家己来看轻亚钱。因为主你看阮做宝贝，主阮伫你的心中是永远是尊贵，是公主。是上帝囝，是国王的囝，是王子。主，阮恳求你救阮的青年，互因脱离试探，脱离凶恶，无受迄个歹的影响，陷落伫情欲，陷落伫无好的试探中。主啊，脱离因，救因脱离迄个弯巧的道路，互因行伫一生助你的正路中，捆绑迄个无好的灵。互因伫遐竞争、批评、攻击，主啊，才会用主你的疼来替换。因带因行伫迄个平安的道路，稳定蒙福的路。主，阮为阮的青年、为阮的家长、为阮的教会、为阮的团契祈祷，也为着遗体中央兄金銮姐因的身体欠安，恳求主你眷顾、施恩、佮赐福，也为着阿富汗。这个被战争来苦楚的国家，伫内底基督徒受到迫害的时，主啊，你着保护因，亲像保护你的目睭人，主啊，你来怜悯。你讲这个压迫的这个芦苇，你无甲伊拗断；要花伊着火，你也无甲伊拍灭。求主你保护这个国家，虽然少的基督徒由你怜悯。然后台湾伫这波Delta病毒中，阮会当继续有好的防疫的这个成果，保守阮为着阮会当来实体礼拜，阮有讲袂出的感谢，总是你也保守阮，互阮拢无受到病毒的侵害，互阮时常有迄个防疫的观念，愈来愈好势，挂喙安、勤洗手，保持距离，互相关心，求主你看顾阮的教会，也保守阮的青年，伫今仔日礼拜中的服侍，得到你的欢喜。愿咱的同心祈祷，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好，咱彼此来请安吼，咱互相伫原位无行叮当，咱来行平安礼吼，愿主会赏赐平安、稳定。福气、祝福满满，伫咱彼此的身躯顶。我用主的听凭心来听你，我用主的听凭心来听你，我看见你来
爱美，有主的荣耀，我用主的听心心来听你。好，咱原徛地来吟祝福车恳的圣诗399首，愿主仁爱，甲你同在。愿上主大仁爱，应踮你心内，主会听每时刻，甲你行同在。愿主永光遍照你行主必宽待。愿圣父上帝会疼痛，圣囝耶稣基督的救恩，圣神会安慰、扶持、感动，常常甲笃行教会所有兄弟，特别是教咱的青少年、三甲弟弟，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遐济庙道必会。